可以帮我们打传单上面那个电话吗？这个啊，甄选小明星，亮亮、小蜜，你们想要去当小明星哦？对啊，彤彤姐姐，我们想去报名甄选。可是亮亮、小蜜要当小明星没有那么简单呢。如果导演说要发片，你们就要立刻发片；如果要高兴的样子，你们就要马上表现得懂听哦。彤彤姐姐，你在说什么啊？我怎么完全听不懂啊？我说发片就是生气的意思，刚刚说的懂听就是很高兴。彤彤姐姐，我会啊，发片就是我也会。好，那你们表演一个懂听的样子。太可爱了！那现在听我的口令哦，要随时变化哦。发片，懂听，发片，懂听，懂听，发片，生气，发片，生气。亮亮，你再不写功课，我要发片了哦。哎呦，彤彤姐姐，我等一下就会去写功课了啦。你一直看电视看了那么久，再不停下来，我真的要发片了哦。彤彤姐姐，你怎么这么爱发片啊？懂听，很高兴。懂听，很高兴。亮亮，怎么看起来懂听啊？因为我有新的包包哦。难怪看起来懂听。发片，懂听，两句客家话，小朋友学起来了吗？哈克乌拉拉，我们下次再见喽！张罗了。